家长诉说，孩子从就医后到手术完成心路历程，对他们来说，孩子能够健康成长是最开心的事。那段时间，宝宝哭声无力，喝奶秒睡，我们从来没有意识到问题的严重性，直到检查确认是 PDA， 陈医师当机立断地安排住院，并立即用药。这时候我们才开始了解到，这可能后续会需要手术的治疗。开放性动脉导管又叫做 PDA， 属于先天性心脏病一种，发生率约为1/1000，若未及时治疗，可能导致急性心脏衰竭、呼吸困难等并发症状。如果在宝宝身上有发现有呼吸喘，那活动力比较差，那喝奶状况不是很好，那如果也有发现，譬如说有解血便，或者是容易吐奶，那这个体重养不太起来，那这些状况都有可能是一个潜在的心脏问题。那建议请儿科专科医师好好的评估一下这个身体是不是有一些症状，譬如说有没有心杂音，有没有肺部的一些这个感染的迹象。提醒家长，发现孩子有心杂音、呼吸异常，都是症状之一。虽然在科技进步下，可以透过微创手术让孩子恢复健康心跳，但及早发现才能有效治疗。人间新闻吴成场台南采访报道。